西拉索，吹着前奏，望着天空，我想起花瓣试着掉落，为你翘课的那一天，花落的那一天，教室的那一间，我怎么看不见消失的下雨天，我好想在你一边，没想到失去的勇气我还留着，好想再问一遍，等待还是离开？刮风这天，我试过握着你的手，但偏偏你渐渐大到我看你不见。还要多久我才能在你身边？等到放晴的那天，就好一点。从前从前有个人爱你很久，但偏偏风渐渐把距离吹得好远，好不容易有人再多爱一天，但故事的最后你好像还是说翘课的那一天，花落的那一天，教室的那一间，我怎么看不见消失的下雨天，我好想在你一边，没想到失去的勇气我还留着，好想再问一遍，你会等待还是离开？拜拜。Hello， 大家好，我是凡凡老师。我们今天来学习晴天。先来看前奏，第一小节 C 加九，无名指五弦三品，中指四弦二品，小指二弦三品。前两拍先弹四三二三。第三拍前半拍先拨五，后半拍把左手中指抬起来拨四弦空弦，紧接着再把左手中指击到四弦二品。这里有一个击弦标记，数字零和数字二上方有一个击弦的标记H， 数字零是空弦，数字二表示四弦二品，而零和二上方的 H 表示拨响四弦空弦，也就是零品，之后再使用中指击响四弦二品，
这个四弦二品不是弹奏出来的，我们第三拍单独弹就是五，然后先拨四弦空弦，再把中指击到四弦二品，连起来，哒哒哒，节奏是哒哒哒哒哒哒哒，前三拍连起来就是四三二三五，然后四弦空弦，四弦二品击上去。第四拍拨二三，我们把第一小节连起来，第二小节 G 和弦，无名指六弦三品，小指二弦三品，前三拍弹六四二三六二，第四拍无名指放开，小指保持不动，把左手食指按住六弦二品，第四拍先拨六弦再拨二弦，第二小节连起来六四二三六二，换手指，六四二三六二，换手指，六二，六四二三六二六二，第三小节 C 加九，前两拍先拨四三二四四三二四，后两拍跟第一小节一模一样，四三二四五，然后四弦空弦击响四弦二品，然后弹二三，四三二四，噔噔噔噔。第四小节 G 和弦，先拨六四二三，第三拍六二三，第四拍把无名指放开，食指按住六弦二品，中指按住三弦二品，小指依然是在二弦三品上，不要动，拨六三二，第三拍和第四拍连起来是六三二六三二，噔噔噔噔噔噔，第四小节连起来六四二三六三二六三二，第四小节节奏哒哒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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六四二三六三二六三二，我们把前奏连起来，紧接着是一个四小节的扫弦，第一小节 E M 和弦，中指五弦二品，无名指四弦二品，第一拍两个下扫，下空下空，空的时候要摆手，下空下空，这第一拍，第二拍下空空上，我们在上的时候要换到 C 大七和弦，下空空上。C 大七和弦，无名指五弦三品，中指四弦二品，前两拍连起来，下空下空下空空上，然后第三拍和第四拍我们保持住 C 大七和弦的手型不要动，第三拍空上下上，第四拍下空下上，这里注意第二拍和第三拍之间有一个连音符号，
连音符，也就是说第三拍本来是下上下上的，但是我们第一个下不用扫出来，我们用空来代替，但是记住依然要摆手。第三拍空上下上，第四拍下空下上。E-M 和弦和 C 大七和弦的扫弦节奏型连起来就是 E-M 和弦下空下空下空空上空上下上下空下上下空下空下空空上空上下上下空下上。如果快一点就是下下下上上下上下下上。注意体会，在第二拍最后一个上的时候，换到 C 大七和弦。下下下上上下上下下上，下下下上上下上下下上，下下下上上下上下下上，下下下上上下上下下上。下一小节 G 和弦，中指六弦三品，无名指二弦三品，小指一弦三品。前三拍的扫弦是下下上上下上，第四拍换到 D 斜杠升 F 和弦。这个和弦拇指需要反扣按住六弦二品，然后食指按住三弦二品，无名指二弦三品，中指一弦二品。我们反扣按的时候，拇指实际上是不需要太大的力量就能把六弦按响的，所以不要过度的使用拇指的力量而导致手指的耐力不够。第四拍下下上 G 和弦，下下上上下上下下上。 G 和弦的扫弦节奏是下空空空，空的时候要上下摆手，下空空空。第二拍下空空上，第三拍空上下上，然后第四拍换到 D 斜杠升 F 和弦，下下上。再来下下上上下上下下上，然后后面两小节的扫弦重复了一次，先是 E-M 和弦，下下下上上下上下下上下下上上下上下下上。从 E-M 和弦到 D 斜杠升 F 和弦这两小节四个和弦，我们在后面进歌词的部分副歌之前大部分都是这四个和弦一直在重复。第一句故事的小黄花， E-M 和弦，下下下上上下上下下上，扫弦节奏依然一样，换了 G 和弦，下下上上下上下下上，下空下空下空空上空上下上下空下上，换了 G 和弦，下空空空下空空上空上下上下空下上。这里注意体会节奏，下下下上上下上下下上下下上上下上下下上。故事的小黄花，从出生那年就飘着。如果你
你唱歌的节奏不熟悉，可以一个字一个字的去对，哪个字对准哪个下嫂或者上嫂。第二句，童年的荡秋千，随记忆一直晃到现在。来嗦嗦西，一样的和弦。来嗦嗦西哆西啦嗦啦西西西西啦西啦嗦。然后接下来吹着前奏，吹着前奏，望着天空，我想起花瓣试着掉落。喂，然后下一句，你翘课的那一点，花落的那一点，教室的那一间，我怎么看不见？消失的下雨天，一木和弦。消失的下雨天，我好像在另一边，没想到是。失去了勇气，我还留着。一门和弦。取得勇气，我还留着。好想再问一遍。你会等待还是离开？一门和弦。好，这里和弦有所变化。下一小节不再是 G 和弦了，它是低挂四和弦，食指三弦二品，无名指二弦三品，小指一弦三品，下空空空下空空，然后上的时候换到 D9， D9 把小指抬起来，下空空空下空空上，下空空空下空空上。第三拍空上下上，第四拍 D 和弦，把中指按住一弦二品，其他两个手指不要动，下空下上。好，这小节连起来三个和弦，下空空空下空空上空上下上下空下上。第一拍下空空空，第二拍注意换和弦，下空空上。第三拍空上下上，第四拍下空下上，低和弦，下空空空下空空上空上下上，然后低和弦下空下上，连起来就是下下上上下上下下上。刮风这天我试过 G 和弦。下下下上上下上下下上，我们把它拆解开。第一拍下空下空，第二拍下空空上，第三拍空上下上，第四拍下空下上，下空下空下空空上空上下上下空下上。如果这个速度你跟不上，可以慢点。下空下空下空空上空上下上下空下上，直到熟练之后，就可以不用把节奏读出来。下下下上上下上下下上，下下下上上下上下下上。然后 E M 七和弦，我们从 G 和弦换到 E M 七和弦，小指和无名指不要动，然后把食指按住五弦二品，中指按住四弦二品，同样的扫弦节奏型，下下下上上下上下下上。渐渐换到 C 加九，我们从 E M 七和弦换到 C 加九，小指和无名指依然不要动，然后把中指
按住5弦3品，食指按住4弦2品，然后又是熟悉的在第二拍上扫的时候换和弦的节奏型，下下下上上下上下下上，第一拍下空下空，第二拍注意要换和弦，下空空上，已经换和弦了。第三拍空上下上，第四拍下空下上，连起来，下下下上上下上下下上，能不能跟上？如果跟不上，可以先学会节奏型，再练习和弦。看你不见，又是G和弦，下下下上上下上下下上，啊，跟之前刮风这天是一样的。我们把这雨渐渐这里开始，雨渐渐打到我看你不见，还要多久？ B7 和弦，食指横按住2品，无名指4弦4品，小指2弦4品，扫弦节奏型，下下下上上下上下下上，一样的。然后在你身边 ，EM7 和弦，下下下上上下上下下上，依然是在第二拍的最后一个上扫换和弦。这一次我们的和弦是 EM7 斜杠 D， 我们从 EM7 换到 EM7 斜杠 D， 只需要把食指和中指抬起来，小指和无名指保持不动就可以了。我们把这两小节连起来。还要多久才能在你身边等？等到放晴的那天，也许我会比较好一点。C 加九和弦，下下下上上下上下下上，一样的。下空下空下空空上空上下上下空下上。下下下上上下上下下上，然后低挂是一样的扫弦节奏型，等到放晴的那天，也许我会比较好一点。然后重复了一次，歌词换了一下。和弦跟之前副歌部分一模一样，我们直接来。从前从前有个人爱你很久，但偏偏风渐渐把距离吹得好远，好不容易又能再多爱间奏，间奏的和弦连接不一样，但是扫弦节奏大致相同。先是G和弦，下下下上上下上下下上，下空下空，下空空上，空上下上，下空下上，四拍，下下下上上下上下。然后 C 加九，一样的扫弦节奏，下下下上上下上下下上，下下下上上下上下下上。然后 A M 七，我们是 C 加九换到 A M 七，只需要把中指抬起来就可以了。然后扫弦节奏型一模一样，下下下上上下上下下上。然后 C 加九，下下下上上下上下下上，依然是在熟悉了第二拍最后一个上扫换和弦，从 C 加九换到低挂四，然后间奏回到了为你翘课那一天
反复一次。为你翘课的那一天，花落的那一天，消失的那一天，我怎么看路？消失的下雨天，我好想在另一边。没想到失去你的勇气我还留着。最后到结束，当故事的最后。好，这里有个跳房子。我们第一次拜拜唱完之后到间奏进的是一房子，上面有一个一。那么这一次我们跳过一房子直接进到二房子，一房子不用弹，直接进到二房子尾奏。我们的尾奏的弹法跟间奏的和弦是一样的，然后右手节奏型也是一样的。先是G和弦，下下下上上下上下下上，然后 C 加九，下下下上上下上下下上 ，AM 七，下下下上上下上下下上 ，C 加九换到低挂是下下下上上下上下下上，然后最后结束到 G。一个下扫。我们来总结一下这首歌，大家需要把扫弦节奏型练好，以及特别注意的在第二拍上扫的时候要换和弦。我们 EM 和弦换到 C 大七和弦，下下下上，这里换和弦了，下空下空下空空上，换和弦，空上下上，然后下空下上，连起来，下空下空下空空上空上下上下空下上，下下下上上下上下下上，下下上上下上下下上。扫弦节奏型可以由慢到快，不熟悉的反复来回慢慢的练习。这首歌的和弦部分比较难的是 B7 和弦，它需要一个横按，横按我们已经多次讲过了，它需要用一个古典手型，把拇指放在琴颈后背的中央，用一个对向相夹能力把横按按好。横按需要多次少量的练习，每天按100次，然后每次按10秒钟。以上就是晴天。如果你喜欢我做的视频，希望你点赞收藏并且关注，我需要你的支持。我是凡凡老师，我们下一期再会，拜拜。